4:1都配5比1。你这不都2:1了？啊？这不都2:1呀？2:1你咋配？2:1 4:2。就4:2，4:2。对吧？你4:1那可这是。2公斤哇，就是4公斤这个，2公斤这个。对呀。你配5公斤的话，你咋配的？5公斤，你配。